太美了！我们把货车开上了独库公路。前面半个月我们在南疆，那边是荒漠戈壁、塔克拉玛干大沙漠。今天一进入独库公路之后，就是蓝天白云，四周全是草原。看，远处还有雪山。妹妹，漂不漂亮？我感觉好冷哦。他真聪明，早就把衣服拿来穿上了。咱赶紧回车上去把衣服穿上，再出来玩。你那里有头牛？没事儿。咋了？咖啡，这个牛在藐视你啊，在你的面前撒尿。就把他追开，这是人家的地盘。开玩笑的，你看咱家咖啡怂都怂了，他都不敢去看那个牛。准备在这里把午餐吃了来，今天中午的午餐昨天就准备好了，从库车出来的时候买了两个大狼。我拿出来咯。嘿，就是这个牛。你干啥呢？别在这里吓我们哦，这是我们吃的。他还跑起来嘞。他应该是看见我们来了之后，他想吃是吧？这个狼多大？昨天现烤出来的时候特别好吃，最主要是看一下这个。昨天放在驾驶室，我们一人一会儿去拿点，一会儿去拿点，这都拿了差不多一半了。你别过来，等我们吃了留点给你。他们这哥们儿，他们应该是当地的。牛太可爱了、哇，这里又有一头，好多头哎！走，快走！刚刚我在大哥那里学的，他们当地都是这样追的嘛。哎，喵，他调皮。行了行了，咱赶紧吃吧。妹妹站岗，看看那个牛，哎，过去了。我心怕他过来了，万一跟我顶一下的话，我这老腰神不起哦。老汉瓜冰箱里面拿出来的嘎嘎冰。他们那一家人也挺热闹的，他们吃的是西瓜。对，他们吃的西瓜。来，那个牛就想过来捡东西吃。风刮起来了呀，这个，哎呀，脆了，脆了，感觉没，应该没昨天好吃了。嗯，来，一定要融入当地人的生活，就是这样。老汉瓜配狼，因为这个老汉瓜的那个水分特别特别多，叫不动。嗯，太干了这个。刚烤出来的时候特别香。这个狼的话，在他们这边，那种南疆得天独厚的环境，据说能放半个月不坏。但是这到了北疆来，肯定就不行了。这边湿润一点，它就会发霉，要不了多久就。啊，这个老汉瓜下狼，刚好合适。这个老汉瓜的水分特别多。嗯。应该这样接着花花的糖水，水分就滴到这个饼上面。嗯，我让牛让都让说吧。嗯，看一下我们邻居他们吃的啥。哇，他们吃的好哎，他们还有肉。他们吃肉啊，有肉，羊肉他们吃、他们也是狼里面加的哦。这个挺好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对，他们还可以在地上躺We'll be right back.
这小朋友挺好的，拿棒棒糖给我们，我们说花一块瓜给他，他不要，他们当地的这些东西根本就不稀奇了，哪里像我们的内地来的，哇，这个瓜真好吃，这个榔真香又便宜，这么大的榔才5块钱一个，对不，这个瓜子买成3.5块一公斤，对吧，他们当地的就感觉不稀奇了呗，冷的话再去找件衣服来穿，别整感冒了。小咖啡是一点不敢放下来，刚刚这么多牛，哎，那些牛都走了，拜拜。哎，对，他们刚刚聊天，他们就是库车的，他们每一年都要上来好几次嘞，因为库车离这里好近嘛，独库公路我们就是从库车上来的。哎呀，旁边有条小河啊，这些这边就能开下去，刚刚我们没往前面开，不知道，但是可以了，我们在那里午饭吃了，继续往前面走，真好，这边草原随处可见的，这边在河边的，哎，这里，哎呀，要的就是这种感觉。骑马的，骑马的，好多骑马的。那个马是这边头哎。哦，他说来来来来骑我，骑了我的话，那怎么说的？今天老板就能给我加那种草料。不是草料，别人要吃什么大豆、玉米之类的，哦，晓得不？妹妹，我们走哪里骑吧？也可以。啊，我们到了巴音布鲁克草原再去骑。好。你看这边到处都是骑马的，好多好多。哦。使劲再点头，你看这些。镇上这边这个停车场应该是新修的，特别特别大，给朋友们看一看，还空了好多位置，那边可能已经停了200辆车了，我们就停在这儿吧，明天再到草原外面去找外面的露营地，因为今天黑妹开了一天的车了，也休息休息休息，我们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朋友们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谢谢大家的点赞。